今天是11月18号，星期三。我们来回顾一下今天上午的大盘。总体来说，今天上午指数表现不错，虽然出现了冲高回落，但是大部分个股是上涨的，和我们昨天晚上预判的大相径庭。也就是说，我们这一次预判错误了。那么这种形态出现了之后呢，我也在找原因，看了一下，确实找不到什么原因，可能有什么潜在的利好还没有宣布。但是如果说利好还没有出来之前，市场就充分反应，那当利好来的时候，要谨防出现回落。也就是说，这个时候参与的难度比较大，因为我们在 A 股投资当中啊，多少都会遇到这种情况啊，无缘无故的涨，涨到一定程度，利好出来了之后，无缘无故的跌，这也比较难。所以呢，短期这种看不懂的行情，我还是以观望为主。大家如果技术比较好的话，可以进行研究。接着我们讲一下今天的盘面啊，今天盘面呢，早盘的时候三大指数啊直接就快速上冲了，然后呢，创业板包括深圳成指回落的比较多，但是我们看到到了临近午盘的时候，半导体又出现了像昨天下午那样突然间尾盘那种快速拉升，那么这种形态呢，导致整个创业板在临近午盘的时候啊又拉了上来，虽然说啊它总体来说，指数是下跌的，但是大部分个股的平均是上涨的，也就是说今天总体还不错。今天最大的工程啊，第一是富时 A50 指数开盘直接拉升，另外呢，我们看到股指期货表现都不错。接着我们讲一下资金面，今天早盘有1000亿的逆回购到期，但是只投放了500亿，所以说今天实际是净回笼的。国债期货这边呢小幅下跌，说明短期资金面偏中性，后面还是需要继续研究。接着我们讲一下今天板块方面的情况，涨幅居前的主要就是保险、银行、券商三大金融。今天指数之所以能走好，也是得益于这几个板块。这几个板块呢，今天它的上涨相对来说比较稳健，除了券商冲高出现回落之外，保险、银行等等基本上都是震荡上行。那么我们看后面是不是有利好？接着像多元金融啊、酒店、餐饮、房地产等这些相关的板块表现都不错，还有有色呢也是持续上涨。包括我们昨天晚上说到的像化纤等等，这样服装、鞋帽这一类别的，基本上表现都不错，因为明天开始就要降温了。然后呢，我们看到半导体今天起到比较重要的作用，尤其是临近午盘快速拉升，这种拉升呢，后面还是需要确认，因为在尾盘的时候拉升还是有些取巧，这个大家很容易理解，对吧？如果资金实力非常强的话，肯定开盘就拉，而不会等到临近收盘前在这个位置拉升，这个时候还是要验证。接着我们看一下下跌比较多的，因为指数呢，它主要分为多空两派，多头呢就是今天上涨比较多的板块，空头呢就是下跌比较多的。我们看下跌比较多的，主要是家居用品、医疗保健、电器设备、酿酒等这些汽车等相关的板块。这些板块呢，大多数是前期上涨比较多的板块。那么在这种情况下，指数属于次高位当中，它就已经开始回落了。回落消化当然是好事情。那后面的话，主要就是看这两方面，第一是大金融，包括一些相关的有色、低位蓝筹等等；第二呢是前期活跃的热点板块，它们之间的拉锯。如果说空头的力量释放，也就是说啊，当一些下跌比较多的加速下跌，或者说扩大跌幅的话，那么很容易导致低位蓝筹也是跟随下跌，那么指数向下。如果说低位蓝筹大幅上升，那么一些前期热点上午回调之后拉升的话，那么可能就是向上。从今天的盘面来看呢，明显是一些多头的实力要强一点，也就是说一些低位蓝筹股补涨的意愿比较强，包括大金融等等。那么我们讲一下时间周期，今天是周三，明天是周四。周四的话，我们还是要礼貌性的注意一下，也就是说今天拉升这么多，到明天可能会迎来考验。如果说今天的拉高是为了明天啊，在一个相对高的位置主力进行出货的话，大家也要注意，因为短期来说的话，指数波动不大，而且周三、周四、周五三天本来不确定性就比较大，这个我们看一下 A 股以往走势就知道了。所以说短期的话，还有一些小的板块有一些机会，大的热点我们并没有看到，除了大金融，但是大金融像保险、银行、券商，很多人参与的不多啊，像一些有色、化纤等等，还是以往的热点在反复活跃。这些板块呢，也是早上大金融上涨之后跟风的啊，也就是说现在主力在热点方面啊，博弈的也是比较激烈，所以说大家在投资当中啊，还是寻找一些低位的要更合适一点，追涨的话风险较大。以上呢就是今天上午的大盘，大家有。